我给你算一下这3年你花多少钱，毛毛啊，你自己看啊。238一袋猫粮乘以12等于这些，再乘以3年等于这些，8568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还没算罐头啊，罐头算5块钱一个，好吧？5块钱一个乘以365天，再乘以3等于这些5475啊，5475，对吧？这零食还没算，我再给你算上零食，好吧？零食的话，一年算1000，3年的话就是3000，对不对？你也太能吃了这呀！我给你算一下一共多少钱啊？一共多少钱？加上3000，再加上858等于这17000了，是不是啊？你看啊，这啥呀？这怎么还不能说呢？这一说上回出厂设置了。哎呦我的妈！